佘诗曼呢日出席新春活动，提到早前在内地一间火锅店遇到网红老板娘阿佘，被邀请一起直播的时候就被强大的美颜滤镜吓亲，之后阿佘仲即刻 po 翻张自拍照帮 fans 收镜添。我自己吓一吓，我未见过自己咁嘅样咯，所以即系唔系个个都好适合即系尖下巴啊，好大只眼咁，我谂我唔系好适合。呢年新年，阿佘话会再挑战整萝卜糕。系啊，因为旧年学咗少少啦，咁但系都好似唔系好成功咁样，即系冇佢咁整得咁好食咯。妈咪整得好好食啊，咁佢又遗传咗，唔系遗传咗，即系传咗我婆婆煮萝卜糕嗰条 formula 啊嘛，咁我系好想学咯。其实阿佘的厨艺都进步了很多的了，之前还在谢霆锋的节目里面赢了霆锋。这两年因为之前参加了一个真人 show， 就对煮餸产生了兴趣，有时候现在家里有时候会煮一下咯，学一下妈咪煮东西，见到家人或者朋友吃完你煮的东西就很有成功感。